奶奶，你在干嘛？灯也不开。奶奶，我饿了，我起来吃点东西。大半夜了，起来挑东西吃。我肚子饿，睡不着。要煮满饭不煮，今天更难吃了，宝宝。老爷，奶奶，妈妈，起来吃面条了。嗯，奶奶，我有面条吗？你帮我加衣服啊。哦，奶奶。谢谢奶奶端好吃。好吃就吃，快点这个了。一会儿到时候吃饭了。虽然我不煮，会给你吃吧。哦，知道了，奶奶。